现在跟着客户去维修3轮车，主要故障就是前进异响，具体问题先检查看看。考虑是导档器。先路试看看。倒车没有异响。又有点像牙包异响，不过一般情况倒车没有异响，说明牙包没问题。先更换导档器再试试。开始试机。OK， 异响解除，故障原因就是倒档器损坏。继续去救援下一家。客户打电话来说微更机异响，我判断是曲轴轴承问题。现在都启动不了，感觉有东西卡着。启动不了，我也敢确定就是曲轴轴承问题。不废话了，开拆。滤芯上面都是轴承渣。上面的渣渣子等一下再清洗吧。轴承全部烂了，这就是异响卡死原因。给大家欣赏一下罪魁祸首。新的更换上，清洗好机箱直接安装。调节好气门。下雨了，油箱固定不了，加个垫片。才一会衣服又干湿了。启动试机异响解除。这雨没有停的意思，收工回家了。这里又遇到2个老乡，离合手柄断了。没办法，他们说有事我又没带，所以只能把我自己车上的离合手柄总成拆给他们。有个3轮需要电焊，外面真搞不了。有点干酒醉，话语有点不通。不啰嗦的回家了，太冷了。可怜我的小毛驴把离合拆